俗话说得好，狂铁打边路，操作拉一库，支援崩三路，队友把你喷到吐。你这俗话我不能信，你再逼逼我踹你大腚。有种你来踹，真把自己当盘菜。劝你少说两句话，我直接抽你大嘴巴。你明天大便必分叉，你咋能这样说你爸？直接一闪，秀不秀？可惜伤害不太够，你这吕布挺扛揍，因为我是真的溜。今天我必要你命，你好像得了狂犬病，你就是主厨的鸭子嘴硬，你就是人菜瘾又大有病，你不知道我有多强。不孝大儿你挺张扬，春风得意你别太狂，酒后三杀丈母娘，玩的就是心跳，锤的你爹乱叫，我的网络不太妙，别找借口我想笑。你也就是嘴上行，你继续逼逼不要停，和我对线你打不赢，我劝你吃点谢丽婷。你爹我不吃，你是真无知，你农坛战区我使吃，我送你回家采灵芝，我的血量有点慌。没事没事，我这血量也不健康，你这吕布真能装，我继续抽你大耳光，我看你就是没啥好心，你娶个老婆300多斤，你个垃圾，嘻嘻。